五彩缤纷 Q 版小蛇搭配水汪汪大眼，到了晚上还会眨眼吐舌，十分逗趣。它就是今年台北灯节主灯福蛇豆豆，漂亮啊！而且主题做了跟我们今年12年有互配啦。第一次来这边看灯会，对，之前不行，之前有带他去别的地方看灯会啊，想说这边很空旷。 就带他来跑一跑，这样子蛮好玩的，蛮特别的。13公尺高主灯设置在中山堂广场前，尽管下午还没点灯，也已经吸引不少民众游客拍照打卡。除了主灯区之外，就是台北灯节还有3大展区，像是记者旁边这个，就是今年大阪世博的吉祥物，也是其中之一。另外，他们也和15个城市一起参展。光是日本就占了11个城市，历年最多。走在国际友好展区，就能体验满满的异国氛围。 镜头转到另外一处，从空拍俯瞰，金黄大蛇搭配太阳、月亮、花草、树木。这次新北灯节规划10大展区，12号才是元宵节，不少县市活动已经陆续开跑。除了双北之外，盘点全台10大灯会。台湾灯会今年桃园举办，7号开始试营运。中台湾灯会8号开始在台中中央公园热闹开幕，而高雄、屏东也分别在1月中旬，为期将近1个月。而宜兰灯会今年选在东山旧河港举行。 鹿耳门圣母庙元宵活动在8号晚上登场，首度加码500架无人机大秀，结合起炮仪式，将带来精彩环庙烟火大秀。另外，元宵节除了上灯，当然也少不了。 1年1度民俗庆典活动，台南盐水风炮预计超过250座炮城。元宵节当天，在盐水国中操场释放3座主炮城，另外还会规划3D 动画沉浸式体验。不过，市府也提醒来访游客一定要做好安全措施，才能玩得开心。巴拉新闻主播赖成伟综合报道。